闺女高3，儿子高1，陪同妈妈每天5点起床做饭。高考倒计时32天，看看今天吃点啥。臭小子今天下午返校了，走之前说明天想吃烧饼，烧饼没来了，正好冰箱里还有点五花肉，给他炒过水了，准备明天早晨给孩子们吃烧饼加肉。锅烧热，把肉倒进去，把里面的油脂都给它煸出来，你看出来这么多油啊，一桶的油，把油给它盛出来。这油明天让他炒青菜吃，葱姜花椒八角桂皮香叶干辣椒，给它炒香，来点料酒、生抽、老抽、梅桃糖色，有那个红烧糖丝蒜丝的。蚝油没有了，再放上点黄金糖，来点盐，倒到电压的锅里炖。看一下这个颜色，汤的颜色应该可以，放上咸蛋，有香味。好了好了，走你豆皮鸡汁，40分钟，煮好鸡蛋，扒好皮儿，再给它放那个锅里泡一泡，更入味儿。你瞅瞅这小肉，好的很。把这个大料给挑出来，夹一块肉看看，特别软烂，无油可烂乎了。4个鸡蛋泡进去，明天早晨再热一下就可以了。下地割了一点自己家的韭菜，明天早晨炒着吃。炒上点这个瑶柱炒韭菜，再来约个玉米碴子粥，抓上一把大米，放上点地瓜。功能性的煮粥先预热一下。好了，给2盒装零食，牛肉饼干有2个，挺长时间没吃这个华夫饼了，给你拿一个华夫饼，坚果燕麦脆有2个，开箱小吐司，2个小吐司，给你拿一个黄桃，2个小肉干，橙子，苹果汁给你一个，乖乖凉皮儿，要2天到期了。拿走吧，他主要也当晚饭吃。好像没有肉，牛排脆，给你拿一个话梅番茄的，儿拿一个黑松露茄子，塞又塞满了，吃去吧。好嘞，关灯睡觉，晚安。早上好，准备做早饭，把这个锅里加热一下，开盖煮的功能就可以了。把这芦笋赶紧再吃了它，这不是就坏了。凑着这个水，泡好了瑶柱也烫一下吧。开2毛皮给你。起床了，同学。你好。你好。走。今天还行，俩都在上面啊。我费劲了，不用功了。快切个点。今天对咱好了。歇在这里。今天对咱好了。这是好几天咱聊了几天了。慢慢喝吧。呀，坐起来了。放到空气炸锅里，180度烤个3-5分钟就可以。煎好以后，撒上点烧烤料，把这粥盛出来扔着，咕噜咕噜的，这肉，这鸡蛋，好了。烧饼烤完以后，外是酥的，哎呀，好香啊！这就是郝依然同学给全国各地的网友们、粉丝们普及的合格的烧饼，塞上满满的肉，吃去吧！我这个乖乖小迷糊了，2个高楼上的早餐好了，吃饭，好乖乖。
你咋来窜上来窜上去了？嘎嘎嘎，嘎嘎嘎，啊！我让跑出来。是你要的这个烧饼吗？那肉好吃，快点啊，吃吧。对吧？对吧？出来吧，出来玩吧。还是赶紧的给装上拿着吧，在路上吃去吧。这瞅那个，瞅那里，走吧走吧走吧，拜拜拜拜拜拜，好了好了。拜拜，拜拜。接着做饼，来吧，加肉肉，加肉肉，咱就说是实惠不实惠吧。这脑子鸡蛋忘了吃了，别吃了，我这烧饼都够吃了。中午拿它再煮个面，放一边吧。快来尝尝我这个无敌版的肉烧饼，烧饼版的白吉馍，肉夹馍。哎呀，香酥脆。一个人能给你整明白了，好吃吧？好吃。我的个乖乖，尝一口吧。不中，这高血压这吃的一个了不得啊！尝一口。忍不了，根本忍不了，再来一口啊！两口。太好吃了！来，东西，是吧？你都吃了谁吃啊？不是，不行，俺不吃你吃。受不了，享不了这福，吃吧，喝这一碗粥就可以了。粥也好喝。你好。还根本想出来的，你看孩子，因为你就唧唧歪歪的瞧。哎呀。我自己一个人，我得练啥嘞？练嗓嘞。